大家好，小雷，今天呢来和大家聊聊空调开26度是不是最省电的？很多朋友呢关于这个问题呢都是比较关心。在这个夏天的时候，我们开启最多的这个温度呢，应该也就是26度。还有少部分朋友呢，他会把这个空调的这个温度呢调节到最低，最低呢可以调节到16度。那么关于这种情况呢，今天呢来和大家详细的聊聊。首先呢，先来和大家简单的说一下这个空调。这个空调呢，它是利用这个压缩机，然后做工把里面的冷媒呢在气化、液化的过程中，来达到把室内的热量给搬运到室外去。那么搬运的热量越多，那么这个压缩机呢工作时长也就是越长。那么空调里面最耗电的一个部位呢，也就是这个压缩机了。所以说呢，它工作的时长直接决定着我们家里面开多少度省电，或者说是我们家里面开空调到底能不能省电。那么这种情况下呢，它就是和我们室内的环境温度和我们需要设定的温度就息息相关了。那么我们室内的空调的这种感温的这种元件呢，它是在这个空调的这个内机里面。那么假如说我们环境温度是28度的情况下，那么我们所设定的温度也是制冷28度。那么当这个感温元件感温到它这个环境温度是28度的情况下，那么它所感应到传达的就是这个室内它不需要这个制冷量，所以说呢，它只是一个内机的循环风扇在不断的运行。那么这样呢，它能够让这个室内的空气呢循环起来，来不断的监测这个室内的温度。那么只有在这种情况下，那么一晚上才会耗费1度电，或者说是不到1度电。因为室内的这种风机的它的这种功率呢，1个小时呢差不多是在50瓦到60瓦左右。那么工作10个小时呢，差不多就是500-600瓦，也就是说0.5度电。不到1度电的这种情况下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家里面的设定温度和这个环境温度它是息息相关的。如果假如说我们把室内的温度调节到16度，那么大概率的情况下，这个空调它是降低不了这么多的温度的，因为室外的温度比较高，墙体的温度比较高，我们门窗传递进来的热量比较多，也就是说它传递的热量过多，我们这个空调压缩机它搬运不出去这么多的情况下，那么它会保持一个恒定的温度。那么这个温度呢，经过测试以后呢，差不多是在20度左右，也就是说你想降到20度是有可能的。在夏天天气温度比较高的情况下，如果想要降到16度，那么是不太现实的。所以理论上设定的温度越接近我们室内的环境温度，也就是意味着它更加的省电。所以开启26度并不是最省电的，如果开27度也能够感受到凉感比较舒适的状态下，那么开27度是要比开26度更加的省电，因为它会更接近这个环境温度。如果你的体感能够接受到28度，那么也是开28度要比27度和26度要更加的省电。那么当大家问到这个问题的时候，无疑呢是为了让大家能够节省更多的这种用电量和这个电费。所以说呢，大家在这个晚上开空调的时候，可以使用这个骨段的这种用电量，那么这样呢，就是可以比白天的我们的用电量呢，又能节省40%。所以说呢，很多朋友呢对这一点呢并不是很清楚，今天呢就告诉大家一个小妙招。那么关于家里面其他的一些因素，比如说我们使用的空调年限比较长了，它的出风口的出风温度比较高的情况下，那么这种情况下呢，大概率呢就是缺少这个氟了，或者说是缺少冷媒了，需要找这个师傅呢进行一个补充。这样呢，就是空调压缩机同样工作的时长，它能够产生更多的制冷量，也就是可以让这个室内更加的凉爽一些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这了，希望我的视频呢能对大家有帮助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